大家好，我是谢妮妮，今年52岁，来自吉打阿拉斯加。其实我认识这个拉木已经是很多年前了的，但是只是认识而已，没有去了解。然后当时我有吃他的那个拉木籽，去外面采的，但是吃了一段日子，就是皮肤会痒，全身痒，茶什么都不能好，过后就停了，就没有吃了。过后真正是了解他的是应该是前年的8月，因为那个要打那个 COVID 的针，害怕死，所以就在我们的一个 group 里面有人介绍这个拉木对增强免疫力是很好的所以我就找那个美珠姐去问了，跟她拿来 try 看。当时是一天只是吃1条，就是要打针之前先吃，过后打针了也是没有什么事情发生。过后应该是去年的年头，我有去开刀，就是这边后面的那个脂肪瘤然后美珠姐叫我大量的吃。就是要开刀前吃，然后开刀后吃，就是说它恢复得很好很快，然后就是动了这个脂肪瘤，才发现又有子宫瘤、肌瘤，当时也是很害怕，因为很大，然后也是有找美珠姐谈，她讲如果你决定要开刀要动手术的话，就是要大量的吃。我本来以为说开完刀了才来吃才来补美珠姐跟我讲说要开刀之前吃了比较快修复，然后有听话，就是一天3条这样吃，差不多不到1个月啦，我就恢复得很好，修复得很好，就是人已经神了。这个因为医生讲大概要2个月这样的时间，大概我不到1个月的时候，我就已经可以不是要出院，就是说叫我在家要休养大概2个月的时间，但是不到1个月这样我就已经很精神，我可以出去走动，可以去就是说比较可以去走动，可以家务什么东西我都可以去做了，就是很快，因为我吃蛮多一些了。那时候是吃多少？也是一天4条应该是有4条这样。刚吃的时候应该是没有什么反应还好，没有什么不好的反应，就是说很不错啦。最让我觉得很很开心，就是说我中了 COVID， 然后咳到很辛苦，因为我有那个海骨带那个喘底，然后就是每次喘就是连续咳嗽就会气喘，然后美珠姐叫我说你要大量的吃，就是每2个小时要吃1条，我真的是一天大概要吃5、6条。哇，这个Moringa SBC 真的帮到我很多。每次要咳的时候，就是吃1条下去，哇，整个人真的很舒服。就是说，晚上要睡觉，如果要咳的话，就是整晚就不能睡。我就把一盒的Moringa放在我的床边。我感觉要咳的时候，我就拿1条，半夜也好，我就撕1条来喝，就是给我一觉睡到天亮。哇，真的是很开心，有这个Moringa SBC 帮到我很多。真的我要感谢美珠姐，因为她真的帮到我很多。有什么不明白的，她就不会吝啬，会全部都会跟我讲，介绍我。过后我儿子的女朋友，我听我儿子说他也是中了 COVID， 然后我就很紧张的打电话给美珠姐讲，你能帮忙我把这个Moringa寄去槟城吗？因为我儿子的女朋友也是中了 COVID， 然后就寄了5盒给他，然后他就跟我跟我讲，安迪，这个Moringa SBC 真的很好吃了下去人很舒服，不会说中 COVID。有人讲有不辛苦啦这样很辛苦，咳嗽，然后会喘没有力，但是他吃了这个Moringa SBC
这些症状都没有，恢复得很快，一天最少2条，有时3条。因为现在我已经是没有子宫的女人，所以怎样都好都要分量要多一点才能帮助到我。谢谢这个Moringa SPC，谢谢。